台语念读诗人卢志阳10首诗附加白话字。春，祝君新春百福，百万丰源千里青。各款木秀花如春，一杯美酒对山饮。云白那些望红尘，水牛白灵诗图，母牛带囝小溪边。春暖花开水灿灿，白灵诗骑牛相做伴。人间难寻出乐园，乌山山尾百里长。南华烟味到五乡，西落冰脱月世界。岭上竹树乌苍苍，中寮山黄昏，最爱黄昏属乌山。夕阳马落下满天，大公山下顶万点。长虹公路贯山峦，夜公山诗。少年求学住公山，祖侄落屋一小间。读册妈祖庙灯下，半夜归来星满天。杨女湖300年前无人住，小说富过杨女湖。千古年长成圣境，有情男女来找友。水溪潭社，乌山西落水溪潭。平步散自山坳间，社民不知何处去。危老古客在人间。月世界，大公山后景山岗。山突地扫野荒凉，高架花开伫高底。长随摇浪白苍苍，中寮山分海。云白那些飘隔空，红山红霞映朦胧。千山百岳看云海，不知家在云海中。感谢读友诗，读写生涯自探寻。身知古典许沉吟，著作生死有人看。茫茫人海写知音。